强烈风台花甲沙壁外内，气象署伫尾仔5点半发布陆上风台警报。这摆伊风台可能就会为巴士海峡扫过，拜过到规个东半部风雨变强。若拜二西半部交易以内，嘛要注意风台雨。礼拜早起，日头也不哩大，台北市内湖区的菜市啊，也有真侪人出来买菜。为少人知影风台要来，拢加买一寡。就是多买一点青菜，比较好放的吧。哦，像什么大白菜啊这些。一般的家里的，把它那个用好，这样就好了。我都买差不多应该用的这样。受到风台外围环流影响，离各地侪云好天。另外，北部地区局部小风发生机会，高温能达到36度，也是37度。不过，华嘉山风台就已经转做强烈风台，到日暗时就位伫高南偏东南方，继续吸水气增强。气象署更加伫早时8点半发布海上警报，也搁下晡5点半发布这个陆上警报。目前海上的警戒区域的话，就是台湾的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南部，而陆地上的警戒区域呢，就是恒春半岛。全国有7路线，华嘉山风台有加一路通过巴士海峡进入南海，也若暴风可会伫明仔载后日上挖近台湾带来影响。气象署也评估未来120点钟风台暴风侵袭机会，上悬的是恒春89%，兰屿是86%，也若高雄是64%。今天午后，宜花东这边的这个风雨会逐渐的增强，因为主要的降雨热区应该是在花莲、台东跟屏东。另外，台北市府也召开灾害应变紧闭会议，台北市长蒋万安是评估对市区影响上明显的是，伫暗暝可能出现强风，阵风达到8级到9级，并且有一阵的阵雨。也来同时间，日本南方海面弯形风台也转做强烈风台，这是对2015年西北太平洋当时有天鹅加闪电2个强烈风台了后，过10年可能搁再创下纪录。记者综合报道。